这些 VR 这些设备呢，游戏设备呢，非常的好玩，它带给你就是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，和坐在真实的过山车上的感觉是一样的，非常的刺激，非常的惊险。因为这个5G 有低时延高传输啊，我就想让这个5G 可能应该会带给我们更多的、更真实的或者更清晰的、更高质量的一些体验的画面的一些游戏类的一些东西。带我去咪咕咖啡。马上带你去咖啡间台，请跟我来。在升级了5G 套餐之后呢，最明显的一点体验呢，就是我在下载应用的时候呢，就是搜一下就已经下载好了。